對正統羅里門聖保別來講，中元普渡已經不只是一項傳統宗教祭典，更是要實踐媽祖慈悲濟世的重要時刻。今日廟方再次甲十方善信共同集資的普渡供品禮盒有2000多克啊，一一關乎祖先甲社會福利機構。28號佇所有民代貴賓的見證，正式將一份敬神祈福的心意，化為關心弱勢行動，成為雙重功德。咱宗教毋是干那講干那祈福來拜拜爾，把這個玉里門媽慈悲救世這精神發揮到咱每一這戶的這個需要的民眾當中，嘛發揮到非常。這個愛心啊，真大的這個愛心。雖然大家出錢是一絲仔啦，不過結合起來這個愛心的力量非常的大。咱普渡中元的這個供品會當安尼發予更較濟需要幫忙的人，尤其每一個社團、每一個里，攏有需要咱個關心，所以用大愛來發揮予大家，將小愛匯集。該普渡公益行動今日嘛甲淡市社會局、食物愛心銀行等數十個社會福利機構合作，將所有物資在第一時間送到位，做上好的資源分配。物資總共有2200盒，要透過我們的食物愛心銀行來分送給所有我們台南市的弱勢的家庭。那個我們這個弱勢家庭都是經過我們社工的一個評估，來給他們點數之後，才能夠把所有今年的各公廟所提供的各項的一個補助的一個物資，讓他們的平常的生活的一個來享用。傳統敬神的思想結合公益報喜以後，不只幫厝內人祈福，更有大社會愛心網絡，成為中元節上溫暖的一道風景。台南新聞阮吉採訪報道。